朋友们，你想知道怎样通过修行来摆脱一切的烦恼、焦虑和痛苦，活出丰盛自在的人生体验吗？如果在平时的生活中，你经常感到迷茫和疲惫，似乎幸福永远不会发生在自己身上，那么这个视频你一定要耐心看完。我会详细的告诉你，如何通过在日常生活中的修行，破除一切焦虑痛苦。好，在开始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先把自己割裂的生活整合起来。具体怎么做呢？举个例子，大家可以自己对照着举一反三。就拿工作和生活来说，有些人呢，每周从周一开始去上班后，就开始了漫长的煎熬，开始忍耐，一直盼着下班，盼着周末，盼着放假，好像他们工作的时候呢，就是在受苦受难。他们在工作中的煎熬和忍耐，就是为了下班后以及周末时的这种解放和自由。如果你是以这样的一种状态活着，那么你的生命就很难绽放出自己的光彩，也基本无法获得你渴望的那种世俗意义上的成功。因为路都是自己选的，是你自己选择了过这样的人生。我们为什么一定要去区分工作和生活呢？为什么一定要把它们分开呢？如果你意识到自己正在做的事情不是你的生活，那你就别做它。如果你觉得它是你生活的一部分，那么你就应该义无反顾的、专注的去投入你全部的热忱和注意力去做它，去把它做好，就这么简单。当你哪天开始逐渐的学会了在工作中去投入你的注意力，学会了去把工作当作你生活的一部分，学会了在你的工作中去投入生命的那种热情时，可能奇迹就会出现了。要么你会发现自己热爱上自己的工作了，很快呢，你就会在自己的领域当中不断的创造，不断的提升，不断的获得着愉悦和满足感。要么你可能会发现你当前的工作呢，并不应该是你生命的一部分，因为你全然的投入了，所以你有资格说这个话。于是你会毅然决然地换一个新的工作，但是不管怎样，你都会心安理得，你的内在都会很和平、很自在、很满足，因为你把自己割裂的生活整合起来了。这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下一步，也就是再把修行和生活整合起来。为什么祖师大德们都在告诉我们，在生活中修行，在修行中生活？六祖慧能大师呢，在《坛经》里说，佛法在人间，不离世间觉，离世求菩提，犹如觅兔角。这4句话就是在告诉我们，真正的智慧是要到人间去呈现的，而不是远离人间的。那么人间是什么？人间不就是生活吗？生活在人间，人间就是生活，就是烟火气息。如果说有一种修行的方法，可以随时与生活融为一体，那就是观。在我们一个人独处时，就可以关照自己的念头生灭；日常活动时，我们可以关照耳边的声音、眼前的光线、脚步的触感。观呢，从某种角度可以理解为出世间，因为在观之中，我们始终是一个旁观者，顺随而不加干涉地关照着正在发生的身心现象。就好像一个念头出现，下一步它会演化成什么？什么时候停歇？这是那一念的业力，是他自己的事。真正的自己，只是在关照念头的生灭变化而已。关照念头，出离了念头，不受情绪和观念的干扰，也就是出离了世间。与此相对，所谓入世世说，在另一些时候，我们又需要深入念头，借助念头，甚至是要弘扬某些意志和情绪，来完成一些世间的事物。这就是入世。
这就是为什么说要把生活和修行融合，也就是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这也是修行的要义。其中，色即是空呢，需要由观来成就，而空即是色，则需要智慧来成就。我们之前说过，不论你选择的是什么修行方法，首先要做的都是把心静下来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你才能学会自己和自己独处，而这种独处的方式就是观心。观心呢，通常伴随着调息。所谓调息观心，就是平稳自己的呼吸，以静坐的方法去观察自心中的念头生灭变化。观心呢，可以在一天中的任何时刻进行，不论是早上起床后、晚上睡觉前，还是在乘坐交通工具的时候，任何独自一个人的时候都可以练习观心。观心的前提呢，是不干涉也不刻意停止心中的任何念头，哪怕当下这一念是丑恶的、愤怒的、恐惧的、忧伤的，我们要做的只是闭上眼睛，去观察它如何从无到有，如何变化生灭而已。又或者说，观心的前提是没有不该发生的念头。念头是什么？它是善是恶，它怎么生灭变化，那是念头自己的事。真正的我只是关照，在全然的关照中，不会有任何的干涉存在，就好像镜子并不会干涉镜像，只是照见而已。在平稳的呼吸与关照之中，你逐渐会发现念头和情绪丧失了原有的牵引力，就好像曾经某个时候，我们想到某件不好的事，会瞬间感到不安，或立刻想要对抗和改变，而丧失了牵引力。就是说，在关照中，就算不安和不适产生了，也任由念头不安与不适。正如佛陀在悟道前呢，他问第一位老师，什么是静坐？老师说，静坐就是和正在发生的烦恼待在一起，而能够与烦恼待在一起的关键便是观。你观察着你的念头，你不是你的念头，你不是心中产生的任何现象与情绪，你不是记忆，不是信仰，不是书本上的智慧和他人告诉你的观点，你连不是也不是，你只是在观自心种种正在发生的现象而已。这就是观自在。最终在稳定的观中，我们将不再受到任何念头情绪的干扰。在观中，念头情绪会变得近乎停歇。另一方面，我们能体悟到自己是能观之智，而能观之智本身便是本自解脱，是内在永恒的祥和与宁静。所以对于观来说，观什么都是观，观烦恼也是观，观喜悦也是观，并不是说某一刻我们关照到自心进入了所谓的无烦恼的净土，才算是解脱，而是说要从烦恼中发现自己是观，从安静中也发现自己是观，从解脱中也发现自己是观，这个才算时时刻刻的本自解脱。然而再进一步，连观也不住，连观这一法也观破，某些时刻我们便能体悟到自性。自性是什么？有一句话总结得非常精辟，一念现前的见闻觉知之性。也就是说，对于一个有情众生来说，一念的产生是自性，对这一念的观，对这一念的识，就是对这一念的见闻觉知的功能，依旧是自性。真正领悟到自性后，我们再看心中产生烦恼后，那一念表面是烦恼的，但自性的本质却是清净祥和的。因此我们看见任何一念，本质都是看见了清净祥和，包括我们能看见、能关照、能觉知的这个功能，依旧是自性。所以我们任何时刻发生的任何事情，
都是处于宇宙万有的自性中，所以任何时刻，我们都是本自圆满、本自解脱的。正如六祖坛经中所说：“见性之人，言下须见。若如此者，轮刀上阵，亦得见之。”意思是说，我们拿起刀来上阵杀敌，在这样极端的时刻，身体为什么能动？眼睛为什么能看？心中为什么能思量对策？这些点点滴滴之中，都是宇宙万有的自性在驱动。所以有一句话说：“一切法皆是自性。”意思是说，世间一切好坏善恶现象，乃至有情众生对一切现象的觉知与识别，皆是宇宙万有的自性在驱动。因此，觉悟的人，他不论是吃饭穿衣还是上厕所，点滴举动都是回归自性。迷惑的人，一心修行，念经诵佛，向往往生净土，却不知道那能念之心与所盼之念，都已经是本自具足的自性。在佛教中呢，有一位重要的护法神叫大黑天，他相貌威猛愤怒，相传呢是毗卢遮那佛降魔时呈现出的愤怒相。抛开宗教的那些神话色彩，大黑天所传达出来的智慧，便是菩萨心肠、霹雳手段。所谓菩萨心肠，便是说体悟自性后，发现一切本自圆满，一切本自解脱，自心便不由得时常处于寂静光明之中，以此也便生出了对仍在受苦众生的慈悲。但若只有菩萨心肠，只证悟了自性的本自寂静光明是不够的，还需要种种手段、种种形象来进一步度人度己。就好像毗卢遮那佛为了降魔，化身为大黑天，他以菩萨心肠的本质发起了功用，而且还是发起了最威猛的功用。然而威猛功用所降的魔，其实并不在外。所谓的魔，就是我们心中的贪嗔痴慢疑等种种习气。即便是已经明心见性、已经证悟自性的人，他的剩余习气可能依旧存在。某些时候，面对这些偶尔还会发作的余习，便需要霹雳手段。所以霹雳手段并不是说要用勇猛的手段对待外界、对待别人，只是说在一些时候，我们需要用勇猛而无畏的手段来对待自心中尚存的恐惧、犹豫、疑惑、傲慢等等习气。所谓心外无物，也是这个道理。整个世界，所有的他人对于你来说，只表现为你心中的种种感受、念头、情绪、认知而已。在你的心之外，根本不存在任何人。就好像你用手紧握另一个人，最终紧握的只是一种触感，而那一刻你是什么？对于证悟的人来说，你是那触感本身，也是对那触感的觉知，更是那产生觉知的自性。深深地安住在这种自性后，哪怕只是你孤身一人存在于世间，自性依旧驱动着你的举手投足、见闻觉知。因此你时刻都是完整而丰富的。因此辨别明心见性的标准也很简单，那便是我们独处时，是不是会经常感到无边无际的祥和、宁静、喜悦与广阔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沉溺于这种自性本自空寂、本自解脱的状态，不再愿意行动，不再愿意起心动念，就落入了极端。而我们的修行，是看见自性本空、本自解脱的同时，也能够顺应自性产生的万法与万念。如此，也便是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的含义。也就是说，假如我们某一时刻心中烦恼万千、思绪万千，其实也是没有关系的，也是本自解脱的。因为色即是空，受即是空，想即是空，行即是空，识即是空。
五蕴皆空就是修行的真谛。当证悟了真谛之后，一切喜怒哀乐，一切起心动念，一切霹雳手段，都能无挂无碍，无所畏惧，随缘运用。因为空即是色，空即是受，空即是想，空即是行，空即是识。这是修行的俗谛。真谛以观来成就，在观照中照见五蕴皆空，就可以领悟真谛。俗谛以智慧成就，也就是知道五蕴皆空，一切念头妄想本无实际，所以又何妨随缘起用。这就是俗谛。真俗二谛常凝于心，便是佛家的菩萨心肠、霹雳手段，也便是儒家所谓的随心所欲不逾矩。而这时候，你也就真正的进入了一种合一的状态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